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了2023年的4月2号星期天晚上8点半的直播啊。我们今天又为大家准备了一个很多人都很关心的美股为什么会涨了这么多呢？最近不是有很多危机的吗？再说美国现在有这个危机好像是越来越接近了啊。那为什么会股票反而是一直在涨呢？大家对这个有没有兴趣？有的话记得留到最后啊。包括我在最后呢，我还准备了额外的一个为什么这个很多人呢，好像一辈子都是不太好运气的，这里输点钱，那里又错过了机会，到底根本的原因是什么啊？所以有一个富人的思维在最后加插给大家，好吧？那首先呢，我就马上开始了啊。最近应该是在1个月前啊，我拍摄过这个 YouTube 的视频，当时就讲到了三大危机，美国的三大危机。其实当时呢，我只是一个我们的拍摄团队的一个队友来问我啊，他说巴菲特准备了好多的现金。是不是意味着美国有危机啊？不如你看一看美国现在有什么危机。所以呢，我就分享了，我觉得美国有三大危机啊。讲的时候没有发生了啊，讲完之后一个一个又发生了越来越多了啊。当时当然已经知道美国的国债是一直在往上涨，一直在往上涨。又到了这个国会给它的上限，又要去国会审批了，要再拿多点了啊。我估计是肯定能批准的，但是这个国债越来越多是一个美国的隐忧，是一个这个火山啊，我们坐在一个火山上面啊。然后我在想，就是美元霸权啊，我去年已经有说过美元霸权的一个视频啊，美元霸权，美元的作为世界储备货币的地位会越来越少，也是一个长期的趋势。第三个，我觉得美国的资产价格，包括债的价格，包括股票的价格都是太高啊。那我们后来马上就看到债券的价格在持续的下跌，因为这个收益率上去了，所以这个债券的价格这个马上就跌下来了，是吧？那在最近的一段时间呢，我们看一看这个危机马上就一个个出来了。我拍完这个视频，星期二拍的，星期五的时候就有Silicon Valley Bank 和 Silvergate 两家银行的倒闭所以今天又为大家探讨一下七爸爸永远是比人家早一点点来给大家探讨一下。为什么美股会在涨？其实我在2个星期前的直播已经有讲过，这个大牛市会来了啊，所以我们今天会探讨一下这个现在美国的这个涨有没有隐忧在后面？有没有危险在后面？是不是可以进场买股票了？还是要注意什么所以今天是很精彩的一个内容as always 永远我不是说给了你一个买卖的建议我绝对不会这样做的。我是把找到的我看到的数据事实分析分析给你看这些数字包括有些名人的意见分析给你看。你自己去做判断，对吧？所以这个世界上有人看好，有人看淡看空看淡，很正常的，对吧？有人觉得好，有人觉得差，只不过有人会赚钱，有人会输钱所以我的工作就是引导大家来思考。引导大家要看什么样的数字，什么样的现实，什么样的真实的这个状况，然后我们来集思广益，也当然欢迎大家来探讨。有时候我们会看错，有时候我们会看漏。通过集思广益我们会减少看漏和看错的机会，好吧？所以呢，第一个问题美国现在还有这么大的3个危机我们在过去一段时间，7papa也在 YouTube 上面包括 Facebook 上面讲过好多美国的美元的危机等等。那为什么现在的美股好像还在涨？很多朋友都来问我还在涨那事不宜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经济学家卢宾尼的一个警告我说的3个危机的时候还没看到他的发表，他应该是最近在不同的场合才发表的当然他这个意见也是观点已经不是第一天的观点了但是这3个处境这3个困境
跟我说的三个危机是不一样的啊。然后我讲的时候，我还没看到他说的啊，所以我们是分别独立思考看到的。OK，当然这个你也可以讲个笑话。卢宾已经看了7、8本的视频，所以他讲了3个困境啊。当然我觉得他他不懂中文的啊，讲个笑话而已啊。那当然，人家也是一个很著名的经济学家啊，有很深厚的经济学的认知。OK，他讲现在美国处在3个很难的这个3个困境，但这个3的困境啊还很难的跑出来啊。第一个，银行的危机没有结束啊。第二个啊，这个金融体系啊无法应对庞大的私人的和公共就是政府欠的债务啊，这个跟我说的一样啊，这个美国的国债啊，天文数字，对不对？所以这也是他其中看到的一个问题啊。第三个，这个是关键啊，还没讲啊，这个美国现在当局就是美联储啊，或者是这个耶伦这个鲍威尔说，哎，银行体系很稳健啦，只是个别的银行没有管好啦。我上次也讲过，对不对？我们不要看他们讲了什么，我们要看他们做了什么啊。事实上并不是那么好的啊。这位卢宾尼也讲到了啊，同时也讲到了他说其实他们只是为他们自己争取时间啊，不是为了你的钱，不是为了你的财富，他是为了他们自己争取时间。OK，实际上美国处在一个 trilemma 啊，3个难井，很可能引发新的一轮恐慌，就是以后的一个恐慌。OK，那当然你可以同意他，可以不同意他但绝对应该可以做一个参考，对不对？好，我们再看看啊，他还没有完全讲完他说呢，现在最大的一个问题是无法同时达到物价稳定，就是把通胀降下来，经济增长和金融稳定这3样东西，对吧？你要通胀下来，那经济就会放缓现在看来可能会硬着陆。然后金融体系已经开始出了问题那如果美联储真的是坚持他嘴巴里说是坚持如果真的是坚持要达到它的通胀目标的话，那卢宾你说另外2个方面就搞不定了经济会硬着陆金融体系会出现很多的问题那他又指出不光是3个银行倒闭的3个银行出了问题，数以百计的小型银行已经是资不抵债。为什么资不抵债？因为他们投资了很多美国的债券，美国的债券价格跌下来，已经是他的债银行的债就是拿了客户的存款那客户的存款要保证人家要的时候要还给人家的，但是他投资的资产跌了下来，所以已经到了资不抵债。OK，所以现在全是靠着这个美联储和 FDIC 告诉大家，哎，别怕啦，我们会保证大家的这个存款的所以大家不要去挤兑，不要去银行里面 bank run 不要把钱拿出来，对吧？这样才撑住。如果每一个人的数以百计的小银行都去把钱拿出来的话，这些银行都会是资不抵债就是会暴露了这个资不抵债的危机。OK， 这是第一个然后呢，消费物价难以回落到2% 的美联储的目标那我个人觉得我个人觉得他讲的是有很大的可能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要回到以前的通胀为什么长期可以这么低？是因为中国Made in China， 中国做出来的东西价廉物美，而这个时候美国可以长期的有美元霸权不断的印钞票使到它可以有贸易赤字、财政赤字，把印出来的钱在大量的在中国购买全球化的一个红利。全球化的红利使到成本降低，价廉物美。但是现在美国要跟中国
搞清楚啊，不要所有东西都是 Made in China。所以现在这个供应链要分到逆全球化、去中国化、逆全球化这一个过程当中，物价肯定会上去啊。如果物价不会上去的话，那一早就逆全球化了，不会全部跑到中国那里了。事实上，中国长期的一个这个制造业的出口价廉物美是长期的使到通胀。可以在这个货币政策很宽松的情况下，还是这个通胀很低。但是呢，现在美国这个不干了，要逆全球化了，不要给中国这个太多的订单了，所以这个2%的这个目标是很难达到的啊。所以他说，1970年代的70年代出现的滞胀问题，就是经济不好，通胀很高，发达国家的债务公共和私人的债务占了整个经济成长的大约是100%当时70年代很严重100%现在是420%，比当时严重4倍了。OK，那当然，这个像火山爆发一样，不爆发没事情，但是这个压力包括地震一样的，对不对？地壳里面的压力正在储存了很多的能量，一旦这个爆发火山或者地震的话，这个越迟发生了可以写下来越迟发生以后的杀伤力越是大所以大家不要说危言耸听了。这个经济学家说的，对不对？当然，七七八八也说过同样的东西。OK，所以困境是有的那好了，我们听完一个卢宾尼一个经济学家，一个学者，对不对？我们再听一听不要光是听学者，听一听真的赚大钱的投资大师罗杰斯 Jim Rogers。OK，他跟那个索罗斯是同样辈分的大师他是索罗斯的前拍档他说。比2008年更恐怖的危机，2024年，他没有说现在2024年将会成为最糟糕的一年这是3月30号新闻出来的他发表的意见。OK，给的理由也是一样，全球的债务飙升所以呢，2008年的金融风暴恐怕重新再来重演所以不是七爸爸说的这些危机，对不对？但是我是比他们说的要早我说了3个危机那我们再看一下，我第2个危机说是美元霸权，对不对？现在发生的，这是过去1个星期发生的，是在我讲了之后的2个星期发生的时间还是在我的讲了之后发生的。第一个，很多的国家抛售了800亿的美债，800亿的美债不光是中国，还有其他的国家抛售了800亿的美债。OK，因为人家国家都有经济学家的嘛，看看这个好像美国背后真的有点这个问题了，对不对？第2个，美元自从1971年开始，已经背后是没有黄金的了。OK，那所以1971年之后，美元是暴跌了几年，一直跌下去，跌了几年。后来为什么撑住了呢？是因为全世界只收美国搞定中东的国家了，只收美元去卖石油这个所有的石油国家只收美元卖石油，那很多的国家需要买石油，所以他们需要用美金。在这个情况下，美元的价值又回来了但是现在上个星期第一个液化天然气 LNG 是用人民币结算。OK 所以这肯定是美国很不爽的，因为你在挑战美元霸权的世界地位，你不让它在以后靠印刷美元可以全世界消费，你在挑战它以后可以这个用 SWIFT 随时封杀一个国家，
这个美元啊，美国的一个霸权啊，正在被挑战，对不对？上两个国家啊，不接受美元的，一个是这个萨达姆普塞，伊拉克的萨达姆普塞，给美国借一个理由，假的理由打进去，把他搞死了，把这个萨达姆普塞搞死了。另外一个是卡达菲啊，这个利比亚的卡达菲。最后是策划了一个本地的这个运动，一个革命，也把它搞死了，对吧？但是中国、美国人是这个无法入手啊，无法入手。所以为什么现在美国这么针对中国啊？他这个其实是很危险的。现在在美国啊，他们是公开的把中国变成一个敌人。那经常在这样讲的话，现在美国的普罗大众，听到中国就好像是一个这个很坏的一个国家，对不对？那其实美国这一招啊，用了好多年了。我小孩子的时候，80年代的时候啊，我感觉到苏联很坏了。基本上那时候打 Rocky 啊，这个看戏的打拳的 Rocky，对不对？还有 Rainbow 啊，史泰龙的 Rainbow，哇，那些苏联好像都是坏的不得了了，出来又不孝的了，又是怎么样怎么样坏的不得了的了，所以我们当时很爽了，要打苏联的拳手了，要打苏联的什么什么样了，对不对？这一招现在在针对中国在用啊。好，但是可以愚弄这普罗大众，愚弄不到人家国家的。巴西又是跟中国直接的用人民币来做贸易啊。那石油最大的出口国除了美国之外是俄罗斯和 Saudi Arabia， 还有伊朗。现在伊朗 Saudi Arabia 和俄罗斯跟中国是非常友好啊。伊朗跟那个俄罗斯跟美国是非常的敌对，所以很快啊，最大的买家和最大的出口卖家都不想用美金，所以美元去美元化这个是一个不可逆转的一个趋势了啊。只会越来越美金的地位越来越少啊，在这世界上。OK，那 on the other hand 另外一方面经济我们看到美国的银行危机使到美国的银行其实是整个经济体里面的一个发动引擎，所以银行出了问题，经济一定会放缓啊。大家记得科普经济原理。或者是科普这个金融的知识，银行是百业之母，银行是经济的发动机，所以一旦银行出了问题，他们一定会收紧借贷，收紧了借贷，经济是一定会放缓。OK， 除非美联储开始量化宽松，对吧？所以呢，经济放缓，但是经济放缓不一定会不利好股市啊。所以很多人来问我留言，七爸爸，你不是说美国的经济会有危机吗？会放缓吗？会衰退吗？会大萧条吗？怎么股票在涨啊？这个之后我的那个给大家科普一下，对不对？所以经济放缓不一定是不利好美国股市啊，连最看空的、最出名的那个大空头的 Big Short 的主角原型 Michael Burry 去年说，哎呀，他是一股不留，只买了一些监狱的股票，其他股票全部卖走了。结果到最近这个30号说，哎，他投降了，他看错了，他也转方向了，转态了啊。他说你们是对的，我错了。OK 美国的股票还是一个看好的啊。当然我在这里又要给一个注脚了啊。左上角那个照片是他在电影的《The Big Short》大空头的电影里面，当然那个演员拍摄他的一个神情。当时的美国的国债包括 MBS mortgage backed securities 他看到了这个次按的危机，次按的危机，但是距离他开始沽空了距离报和他开始沽空的时候，开始做这些对赌合约沽空的时候，
中间是差了2年多。所以他一直在亏钱，一直在亏钱，亏到他都在睡在地上了，已经绝望了，已经开始都不知道怎么样了。他的投资者看到他亏了这么多钱，都希望要把钱拿回来了，他这个 email 都不回了他这个电话都不接了客户都不见了，对不对？所以他也是经历了2年多，最后美国的那个次按危机导致了金融海啸，他就赚了大钱所以他虽然这一次经历了1年之后，他这个放弃了看空看淡，对不对？但是呢也不能说他现在看空了这个放弃了就一定好未来还没有知道，对不对？未来还没有，所以我们作为投资的话是要准备所有的可能性，这就叫风险管理不怕万一不怕一万，只怕万一好了，但是788我是3月19号就告诉大家，在直播里面告诉大家一个大牛市可能会出现了，对吧？因为我在给大家看这个当时的那个直播里面3个 PPT 的 slide 我拿出来给大家看了有兴趣的话可以再回去看一下我的那个直播那当然我们 move on 了，我们现在在看新的，好吧？那我在最新的一个YouTube 的视频里面也进一步的，就是因为很多人都没搞懂背后的经济学所以我进一步的给大家科普一下经济的原理那我们看到经济不好的时候当然对企业大部分的企业的盈利会有挑战经济不好了做生意难做了，赚钱难赚了，对不对？所以这一方面是不好的。但是另外一方面，你要记得经济学里面 on one hand, on the other hand， 我永远都是 on one hand， 经济不好，使到这个盈利可能会受阻，大部分的公司所以我们要选这个不受经济影响的高速成长股就是我喜欢的10倍股，对吧？你能做到不受经济影响的话，在一个这样的年代里面你的股价会上升的那好了，经济会不太好的时候，整体的收益率会下来。当整体的收益率会下来，这个折现率会下来，这个股票的价值就会上去所以我最近的星期五的这个视频里面的经济理论是蛮多的我by the way， 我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我看这个观众的人数好像这一次看的人少了，是不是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觉得我讲了这个经济理论干货比较硬核的干货比较多了，太深了大家不喜欢看了，还是大家还是喜欢我讲多一点这些硬核的一些知识点所以大家可以在留言区留个言告诉我一下，好吧？所以呢这里就给大家看到，因为经济不好的时候，这个折现率会下来，使到股票的价值会上去。那我们马上来看一下过去1个月资金量化宽松之后这个美联储向市场不同的途径打了很多的资金到这个市场里面，使到我们上次有给大家看过数据，对吧？这里就不再赘述了不再给大家看一下。同样的那所以现在资金多了之后，使到资金的这个成本就下来了，对不对？供应嘛，我们这次的星期五的直播里面视频里面有讲过supply and demand， 对吧？资金多了，这个收益率就下来了，资本的这个成本就下来了所以折现率下来了，股票的价值就上去了我们看到这个支系图，蓝色那条线是现在的绿色的虚线是1个月前的，对吧？明显的普遍的，特别是10年期的那个债息图债息都是下来了所以这个肯定会利好美国的股票当然也是全世界股票当然今天一般来说美股也会影响全世界股票的，对吧？所以呢不同的股票市场都特别是因为这一次是美国的债息先下来，所以这个涨这个升幅涨是在美国先开始拉动的但是慢慢的这个资金又会迈向全世界OK
那我们来看一下美股啊，所以这张图也给大家看过好几次了，对不对？每一次直播啊，或者不是每一次了啊，经常直播里面我都可以给大家看的。上一次已经给大家看到美股又重新回到了这个上升的我叫牛市的轨道啊，上涨的轨道，对不对？它试过跌破了之前的那个下降的轨道的顶。所以当时我就看了我们要密切留意，当时正好是这个银行发生危机的时候，我们说要密切留意会不会衍生这个灾难衍生成为一个具体的下降的轨道因为跌破了之后，支持位变成了阻力位，但是因为美联储有量化宽松 3.0， 它马上开始就是回到了上升的轨道了所以之前那个也是很漂亮，到了那个轨道的底部就开始上升了。OK， 所以这个是我们前面用的是基本分析分析这个经济面，这里用的是技术分析分析这个资金的流动和股价的变动，对吧？两个一起来用的话，就会更加准确所以我个人觉得暂时来说也没有涨过头，它也没有超买，没有涨过头也没有往下跌的一个趋势，对吧？所以就是我们要做好风险管理，然后其实爸爸从来没有教大家，哎呀什么要离场啦，要做空啦，要把所有股票卖掉啦你要回看我的直播，你要回看我的 YouTube 视频的话，最近那些都是叫大家今年特别是最近这1个月，都是叫大家牛市来啦，大牛市来了，快点找10倍股在上涨的那个股票市场里面10倍股涨得快要把握机会对不对？我没有叫大家做空，所以我不知道为什么好多人说，哎，你不是说危机来了吗？你不是还有人在说你788你在做空吗？我没有在做空最近空仓嘛，对不对？我不知道哪里来的，我从来没有讲过你找一个视频哪一段我说我最近在做空快点走了，快点走了，没有对不对？我有说危机，但是我有说危机的时候是买10倍股的最好的时候。但是我发现大家可以写下来这句话大家不是在听我讲什么，大家是在听自己想听什么，这是最危险的。买股票也好，做人也好，这是最危险的。我们不是在听人家讲话，我们在听自己想听什么OK， 所以我从来没有讲过我现在不断在买股票，不断在买股票。GMT 里面的同学知道我看好哪几只股票GMT 里面同学看到我在买哪些我都有给大家看，我是在买哪些股票，对不对但是在外面呢，你们不学，不要买股票，真的不学看到一个号码最危险，看到一个号码就去买，结果你买错时间点，买错价位要走的时候不走，那就很危险的特别是你们都不在听人家讲什么，只是在听自己不断在重复的一个内部的声音这是很危险的，好吧？所以我个人一直直播也好，视频这个 YouTube 视频也好，都说是哎呀10倍股的好机会了，10倍股的好机会了，就这样 OK。好，不过我有讲过，现在的投资是难度是高了，难度是高了我最近这一个视频里面也有讲过，最近房地产都不好投了，对不对？以前傻的闭上眼睛买房子就可以了，现在房地产不好投了债券我不投的，好奇怪，每次我讲完债券不好投的，下面就留言了，这个债能买吗？那个债能买吗？这个债能买吗？都是我觉得我告诉我不买债的，人家就来买这个债能买吗？那个债还能买吗？这个债还能买吗？OK， 还要做空股市吗？真的是 OK 那我觉得真的如果大家没有准备好的话我只有说如果大家没有准备好的话，不要去买因为你会输钱，对吧？我没有说现在不是一个投资的好的时期，我最近不断在买股票 OK 但是大家如果没学过的话就真的不要买了我的论点是很清晰，一直都是这样的，一直都是这样的，对不对？你没学过的话，去先学习要不然的话，我保证你一定会输钱因为这是统计学
92点几啊，94%的散户是输钱的，为什么？因为没学了，经济学又不懂，一些简单的东西都没懂，对不对？所以你要想一想，94%的散户在输钱，钱输到哪里去？你只要学会比他们多懂一点点，他们在卖的时候你去买，他们在买的时候你去卖，不是那么简单了啊，要不然谁都发达了，对不对？啊，你要判断一下什么时候他们是错了，他们错的时候你跟他对着干，他们没错的时候，你可以选择放个假啊，你可以选择出去吃饭啊，你不需要天天买股票的，不需要每个小时买股票的，是不是啊？你明显的看到人家错掉了，这些人傻乎乎的错掉了，那他要卖你就买，他要买你就卖啊。平常的时候出去享受生活，就是这么简单。是不是啊？或者平时啊有时间的话，看多点788的课程，学多点东西，装备一下自己，那就不会心慌意乱了，整天看着这个股票市场心慌意乱了，对不对？所以现在给大家一个硬核的很好的bonus 啊，所以买股票要赚钱，不是学什么技术，当然这个也重要啊，技术是基本的啊，最重要的到最后练的是什么？练的是心态。你要做到把自己的心态做到长期安心，超级盈利啊！长期安心是个心态，修到了之后，你就能够超级盈利。很多人输钱就是因为他们做不到啊，这个才是高深的上圣的这个功夫。很多人就喜欢，哎呀，画张图了，你告诉我到底买什么号码，买什么名牌了，怎么样了？这个是必输无疑啊。我告诉你的心法就是一定要把自己的心态修炼到可以长期安心，这样你才有超级盈利，好吧 ？OK， 所以呢，大家来做个练习好不好？之后我还有很厉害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秘方给大家我们来看看大家的智慧。这个世界分两类人，你知道世界的人分两类人，你知道是哪两类人吗？快点来打一下看看大家有谁有这个智慧好简单了，对不对？这世界就有两类人，讲出来你就说谁不知道阿妈是女人嘛，对不对？好，哪两类人？大家来写一下我们看看有没有慧根的同学有没有？OK， 没有来给大家我喝口水给大家几分钟时间几秒钟时间好了有没有？OK OK 很有慧根了好了。我想说的就是空军多军OK OK，我想说的是，世界上只有两类人了，有钱人、没钱人，是不是男人和女人没有了，富人和穷人，有钱人和没钱人，对不对富人和穷人还有心态的问题等等的有钱人、没钱人更容易，看看自己的口袋有没有钱，对不对？今天我要给大家有钱人怎么去投资的秘方，没钱人怎么去投资的秘方，怎么去致富的秘方，好不好？先说有钱人，再说没钱人有钱人今天真的好难投资我刚才说过好难投资，而且以前有钱嘛，买楼就可以了，房地产买楼就可以了，真的是但现在买楼很难，现在买楼不是一个好的投资所以现在难度就是一定要买股票，但是买股票不懂的话，马上被割韭菜 ，OK， 所以一定要，所以我觉得我最近有一个 coach 一个同学，他年纪也蛮大的了，钱也蛮多的了，他还要出去找工作，因为他感觉到没有工作这个不舒服我觉得你最重要的工作是把你的资产管理的好好的，对不对？你要把你的资产管理的好好的，这个工作很重要。然后，如果你的资产一管理好的话，你的资产给你的被动收入股息啦、租金啦，已经够你这个生活无忧了不要再打工了，对不对？再打工过了几年也会被人工智能取代的，对不对？所以今天的有钱人记住这句话，你的工作首要，明天一醒起来张开眼睛醒过来，首要的工作是学习，并且管理好你的资产当然我可以帮你，OK 跟我学习的话，我有信心可以帮你。我们现在的富人学生好多，对吧好了，另外一种人了，没有钱的人了有一套戏叫我不是药神，OK 我也不是药神了所以你有
病啊，这种世界上只有一种病叫穷病啊。如果你有穷病的话，我帮不了你，对不对？你要跟我说七爸爸没钱了怎么办啊？OK，现在有一点免费的 YouTube 视频，有一个免费的70分钟的课程，这是我能做到的最多的啊。财商教育是一个保健啊，我们有一句话这上医为病治病，对吧？你还没有病就搞定了，对吧？所以你来跟七爸爸学的话，什么穷啊？我不穷哎，这世界上有穷人的吗？赚钱原来这么容易的，有穷人的吗？哎，这就是跟七爸爸学了之后的一个健康了啊，没有病了，对不对？你说，哎呀，我好穷啊，七爸爸怎么办呢？我这里也欠债了，那里穷了怎么办呢？我帮不到你啊，最多你看看我的视频，但是不是说马上可以啊，这个 get rich quick 没有马上致富的，就是过2天不劳而获赚钱的这种东西，对不对？OK，好，但是Bill Gates 也说了任何地方、任何时间，我觉得这上面那句话是我说的，任何时候、任何人任何国家、任何时代都可以致富。所以 Bill Gates 说，如果你出生在一个贫穷的家庭，不是你的错，但是你死的时候贫穷，这是你的错，因为你一辈子里面没有把自己变富人啊。OK，所以呢，这就是我今天的给大家的穷人为什么会穷？我们要把穷人的2大问题搞定，那就不穷了，对不对？不穷了就会变富人了，对不对？穷人总是会找理由，哎呀，没钱怎么投资啊？你不投资就没钱了，是不是啊？哎呀，我好忙啊，没时间嘞。你为什么这么忙？为什么李嘉诚这么多时间？为什么我这么多时间？因为我们不需要工作啊。为什么我们不需要工作？因为我们财务自由了，对不对？为什么我们财务自由啊？因为我们之前学了投资了，所以现在我们财务自由了。所以没时间是一个穷人选择好忙好忙不去学习的结果，对不对？哎呀，我不懂嘞，不懂现在可以学啊。对不对？跟七爸爸免费的视频都可以学，直播也可以学，付费的也可以学，收的很便宜的也可以学，进了 GMT 也可以学。哎呀，又没钱了，对不对？所以兜兜转转都是理由，而最大的2个问题，穷人一个就是错过了机会，你要把握到一个机会，你就发达了，富有了，对不对？你要买到了 Bill Gates 的 Microsoft 的股票，在它低的时候，那你就已经是亿万富翁了。对不对？现在还有好多好的股票，未来的微软等着你去买的，对不对？哎呀，我不懂嘞，对不对？要这里省点，那里省点，好省。但是你看到这世界上有没有人被人家骗？特别多人被人家骗被骗的群主，被骗去柬埔寨，然后要去骗人家。然后这些微信啦、什么群组啦，进去不想自己学了哪一个名牌哪一个号码了去了，结果是一个套路，给你们的，把你们钱骗走骗走了钱，骗走了青春，对不对？所以输掉冤枉钱，还有股票市场被割韭菜，输掉冤枉钱和错过机会，这是人穷的2大原因。所以要把这2个写下来不要再错过机会，不要再输掉冤枉钱，好不好？好，那我们现在看看现场观众有没有问题学习了真的是你不学习，错过机会跟七爸爸学习，有一天我退休了，有一天我不在了那这到时候就有错过机会了，对不对输掉的冤枉钱赚不回来难怪我那么穷，现在就开始跟七爸爸学习非常好了不迟对不对大家都很年轻是不是OK人家说了种树的最好时候是20年前，第2好的是今天 OK。好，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没有其他的问题呢？那今天就祝大家身体健康，家庭幸福，事业有成金钱丰盛还有智慧成长人生5行样样都行。我们下次再见。